宣传车穿梭蓝皮宁乡村的各条巷弄，希望身体为恙的民众都能出来就诊。过去我们只是靠宣传单还有那个布条嘛，然后这次是说宣传车可以走入乡村了，它可以深入到整个的所有的乡村，让他们知道说这几天有免费的义诊，可以受益更多人了。 Standard acupuncture, they were all sent to the urine test. 这次的义诊由新马两地志工与当地组织一起合作，慈济人一下机就马不停蹄为义诊做准备。以往我们都是在线上来沟通嘛，来到这边的话，其实在整个筹备里面会比较容易进行啦。我们是需要靠当地的志工去把它筹备好，去做更多的协调。招募能翻译当地语言的志工，慈济人更前往好几所学校举办说明会。之前先遣部队过来这边跟您跟本地的这些学校也结了一些好缘，那我们就结合从这个学校的单位招募这些老师跟学生，那得到很好的反应，很多这些老师或者是本土的志工学生都愿意也乐意过来配合。慈济在蓝皮宁的首次义诊，志工期待各方面都能圆满，确实帮助到当地的贫病。大爱新闻吴南凯、尤尼斯、尼泊尔报道。